我非常高兴结识总统先生。我记得我十年前曾经访问过墨西哥。贵国灿烂悠久的历史文化和热情好客的人民给我留下了深刻印象。总统先生执政五年多来，带领墨西哥政府和人民锐意进取，革故鼎新，在国家发展进程中取得重要成就，我谨向你表示祝贺。前不久，墨西哥太平洋沿岸遭受飓风灾害，造成重大的人员伤亡和财产损失。我再次对你表示慰问。中方高度重视我方在华采购救灾物资诉求，主管部门已经紧急协助墨方对接中国企业采购。相信在你和墨西哥政府的坚强领导下，灾区人民一定会尽快恢复正常生活，重建家园。中国和墨西哥两国有一历经风雨、历久弥坚。去年我们隆重庆祝中墨建交50周年，今年又迎来了中墨建立全面战略伙伴关系10周年。我高度重视中墨关系发展，愿同你一道更续半个世纪的传统友谊，引领两国关系再上新台阶。